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逆生长代表闫妮纯素颜赶飞机。网友：反差太大。要说到娱乐圈女明星的逆生长，闫妮不是最著名的一个，但是绝对算得上最显著的一个。刚开始出现在大家的视线里是同福客栈地老板娘，操着一口纯正的陕西话，大得跟猴屁股一样红的腮红。其他电视剧里也是土里土气的中年妇女模样。后来了用心拾掇了下自己，最多也只能算有点气质了，跟时尚还是差了一条银河。结果没想到闫妮后期发力，年龄越大表现越优异，私服开挂不说，身材也变好了。光看这个背影，说她18我都信。不得不说，闫妮这大长腿、小蛮腰，身材不输给天天晒健身的小花们呀，气质也完全不像一个奔五的中年妇女，青春洋溢，还敢脱掉外衣，只穿个 bra 在沙滩上日光浴，可以说很潇洒了，心态也超年轻。前段时间嘻哈热的时候，他还和女儿一起录了一首 Bridge 的老大，他在镜头前有抖肩有耍酷的，非常放飞自我了，而且完全看不出他们是母子，就是两个嘻哈的姐妹吗？硬照看着也很洋气，甚至想说很时尚了。这个棱角分明的侧脸，夸张的耳饰，韩范的 look 再搭配超短发，整个画风很国际范儿了。人到中年突然开始转型变美，甚至有一种脱胎换骨的感觉，难怪大家要说她是在逆生长了。好了，为她打 call， 但是毕竟年龄在那了，比不得小花时刻都要注意自己的形象。非工作时间，私底下的闫妮还是很接地气的。近日，她在机场的纯素颜照流出，照片里她头戴一顶毛线帽，简单的框架眼镜，白色羽绒度将黑色牛仔裤，穿得很路人了，看得出完全纯素颜，一点妆都没化，甚至连口红都没擦。虽然跟她舞台上的样子差别有点大，不过也算是这个年纪正常的样子吧。人到中年突然开挂，能美也能接地气，不得不说，佟掌柜还是很厉害了。